白色屋檐从天而降，住家门口宛如被炸过一般满目疮痍。更惊悚的是，当时工人就在门口施工，水泥瞬间坍塌，轰一声把整个人压在下方，同事怎么拉也拉不出来。变了啊，人生的啊，我在这边啊，胸部头已经杀死了，我到人家两三十个七八个才拖出来，差一点点就要被屋檐压死。施工工人心有余悸，当时这座老屋正在进行房屋整修工程，处理雨遮疑似先拆了一边。重心不稳，瞬间坍塌。站在上方的62岁吴姓工人，先被弹飞重摔，再被正面水泥屋檐惨压在地。很恐怖啊！听到蹦了一阵好大声。那个工人刚好压在下面，他好像一直在喊痛吧，跟那个消防队慢慢的把他拉起来。事发就在新店大兴街住宅区内，28号下午轰然巨响，吓坏居民。现场拉起封锁线，工人们忙着善后，只是被一整堵水泥屋檐重压肉身，头死关键，竟是一支电钻，就是它撑起了生存空间，让工人奇。机似的只有擦挫伤，患者意识清醒，由救护车送往医院救治。施工好好的，竟被屋檐重压，工人命大于死神擦身而过。但究竟怎么会整面水泥倒塌，从天而降？有没有公安疏失？相关单位要查个清楚。记者张佑慈、洪玉兰，新北市报道。